第一步，先接通电源，把机械臂抬起来。接通焊机电源，接通机器人控制柜电源。然后把机械臂抬起来。下一步需要把这个整体抬起来。第一步，先把这个黑色的防尘盖找一个1字的螺丝刀，把它打开。依次把所有的防尘盖打开，总共有6个，1、2、3，另外一侧也有3个，4、5、6。然后准备一个内六角扳手，依次拆掉所有固定螺丝。第二步，关闭全车电源，拔掉电源插头，准备一个小1字螺丝刀，一个内六角扳手，就可以开始拆了。从下边可以拿出拆掉的螺丝，准备2个木头支撑和1根吊装带，从下方穿过吊装带，准备行车。好，吊装的时候需要注意这里的线缆，还有这个位置的线缆不要被挤到了，不要被挤烂了。然后把这个支撑的木头放到下边，这个整体往这边挪一点，往下边放的时候要注意这里的线缆，还有这2个位置的线缆。然后拆掉护栏的固定螺丝，固定螺丝在这下方。用行车把这个架子吊起来。这个充电电源需要断开，就这个电源需要断掉，这电源需要断掉。好，变压器在这个位置，需要测量变压器的话，把这个螺丝拿掉，这个螺丝也拿掉，然后盖子取掉，就可以测量变压器了。如果是发往海外的产品，变压器的盖子在侧面，需要去掉这个变压器的固定螺丝，把变压器吊起来，这样测。变压器吊起来以后，上边盖子拿掉，盖子拿掉以后会有这样几个接线端子，我们需要测量一下电压。第一步，我们先观察这415伏上面这几根线是否有松动或者是脱落，就把所有的线都检查一下是否有松动或者脱落。如果都正常的话，第二步就需要测量电压。第一步先测量 A 项和 B 项的415伏是不是415，然后测量 B 项和 C 项，然后测量 A 项和 C 项是不是都是415伏。如果说全都是415，并且这个接线都是牢固没有脱落的，那么我们就测量380伏，就是这是变压器的输出，测量 AC 项、BC 项，然后 AB 项的380伏，看是不是正常，然后再测量输出的 AB 项的220伏、AC 项的220伏、BC 项的220伏。